前打呼的情形多严重？还蛮严重的。很严重的。看电影就有声音了，看电影就想睡觉了。就想睡觉，旁边的人都听到你的对，打呼声。打呼声，你有没有在看？有啊，有时候都看到睡着。看到睡着，坐车嘞？坐车也会。也会睡着。以前上课呢？也会啊，上班都会睡着。上班上课都会睡着。学生时代也会。所以是从小就这样子吗？对，从小。哦，那你会那个坐不住嘛？会。好像过动。也会。也会哈。会影响到你学业成绩吗？以前？会。怎么说？因为没有办法集中啊。没办法集中注意力。对。睡眠都不好。你会觉得小学或者中学的时候睡眠就不好吗？对。怎么说？因为怎么睡都不饱。怎么睡都睡不饱。老师会一直叫你嘛？老师会。怎么说？就是印象最深的老师。小学吧，好像那个睡觉人家就要打到太大声，然后就是对啊。全班会怎么样？会笑啊。会笑。对。小学就有这种。对，小学就会了。OK。那成绩怎么样？就比较不好。比较不好。对啊。那有读到大学？没有。读到高中？对，五专而已。五专。五专完以后就上班了。对对对。那上班老板会怎么样？就是打瞌睡都会被抓到，都会看到啊，对啊。对。老板有警告你？他是知道啊，所以他叫我来啊。他知道什么？就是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对。他知道啊，你也是那时候才知道。对对对。因为搜寻还是？我用搜寻的。用搜寻的。对。搜寻什么？就是关键字啊。呼吸中止症。对，呼吸中止症，然后关键字下去找。你才发现这个问题。对。你是第一个就找到我，还是有找其他的一些？没有，第一个找到你，然后就去看其他的。看其他的。对。包括医院。对。他们都怎么说？医院那个都感觉都很恐怖啊，说什么带什么东西？对对对对对。都叫你带呼吸，没有叫你手术啊？没有。你有做睡眠测试吗？睡一个晚上。睡一个晚上。会啊。没到医院检查是重度的嘛？对，然后耳鼻喉科没办法，说要去睡眠障碍科。耳鼻喉科叫你就睡眠障碍科。对。你有说你扁桃腺太大要拿掉吗？没有，他说小时候可以拿，现在长大了没用。没用啊。对。OK。所以你体重就很重。越来越重。越来越重。从几公斤重到几公斤？就是从标准体重是64嘛。以前。对。没有，以前都是差不多80、70几在那边。国中的时候就很胖。没有，是高中，当完兵回来开始。开始越来越重了。对。从几公斤跑到几公斤？差不多75，一直飙。对。飙到最重几公斤？就快要100，98那边。98。你说这一次手术前几公斤？就是97啊。现在几公斤？差不多90。90。都降了几公斤？7公斤了。降了7公斤了。OK。精神呢？精神，不用午睡也没关系啊。以前要午睡。以前午睡也是一样睡不饱。睡不饱了哈。对。现在都 OK 了。都 OK 啊。好。好，那个，打呼的声音呢？打呼声音。好像自己都没什么听到没什么听到。对。对。家里人有没有听到？也没有啊。没有哈。好，那这个血压呢？血压以前有。血压后来就没有量了。没有量了。对。以前有高血压吗？以前来这边量好像有。有高血压。对。OK。OK。好，那记性也比较好吗？比较好啊。比较好。你的朋友有没有发觉你气色好很多？有。谁？就是同事啊。同事。比较有精神。怎么说？有说你变瘦了。对啊，大家都说。变帅了。没有，就没有肚子了。没有肚子了。对啊。变帅嘛。有啊。OK。